以前是什么？鬼屋啊！啊，对对。你去那边了？啊，去那里？你一个人啊？我是不知道这边有什么鬼屋。哇，我们去走走看呢、啊，会不会这里啊？Welcome back to my YouTube channel. 各位，这上一集的鬼屋睡完看完了吗？在8:17，我听到外面有人，又没有声音啊？刚我听到有人好像在讲话的人呐、啊，人的声音了。看完是不是觉得很 steady 咧？去鬼屋睡一晚，睡到去外国。说到国际化，而且今天呢，我们用了很多钱。今天我们又要用钱在交通上面，因为今天我们要上去垦丁，因为垦丁我们还有两晚的住宿啊。这两晚呢，又要回到垦丁那个山顶上面了，有一间很厉害、很大间，所以我们就要上去，也给自己休息一下了，再看看可不可以再帮一点钱啊，想办法帮一点钱出来哦，不然。飞机票买不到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拼命 post 东西。这一次 post 的东西呢，会 post 比较多，可能盲盒啊，看有没有人会 support 我们啦。也希望这一次上去垦丁过后呢，我们是 target 2月4号的飞机。我等一下去到垦丁的时候，我们来算一下整个 cost， 整个钱的东西剩多少。再看一下昨天我在鬼屋睡一晚的时候啊，有多少钱进来了。我们坐 taxi， 因为我觉得比较快。哒哒哒，我们吃这一个，再喝一杯奶茶，320。我们来算一下，我们现在剩下多少钱？昨天整个鬼屋睡一晚呢，用掉了290块，去的时候，回的时候是270块，所以最后呢，只剩下13498。今天呢？一开始那个 taxi 来到这边高铁呢400块，再加上我们的早餐一个水一个吃320咧，这一个早餐40多块。 OK 啦，我们把它除半就看得开一点了。可能在高铁站的关系啊，所以东西都比较贵一点。然后呢，昨天老板娘呢又收到钱，不过不多啦，这次如果算赚的话，赚才一个120多块啊，算120就好整数，所以我们再加都120块，120再加回一个841块，我们算840块了。好 ，OK， 我们今天一定要想办法再赚多一点。再看一下我们还有什么东西没有代购到，然后要给大家看。790块，两个人去到左营站，我们又要回去垦丁喽。哎，上高铁了。然后我是想说要去拍一下他们的厕所，还有他们这边的这个贩卖机这些。因为之前我到这里到了3次，我都没有去看过他这边的环境是这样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厕所长什么样子呢？哦，在这边。第一次坐高铁，然后去他的厕所，这个环境也不错耶。我发现我们现在回垦丁了。那时候我们回垦丁的时候，我们就去买那个公车的票。我现在才发现，原来这个9189 Taiwan Tourist Shuttle Bus， 这个 Shuttle Bus 只要你有这个高铁的票，你就可以免费坐了。我们到底是坐末？如果你已经坐了高铁，你就坐他们的 Shuttle Bus， 坐高铁的 Shuttle Bus 免费去到垦丁，2个小时的路程免费。好喽，我们现在要搭公车上垦丁。安全起见呢，我们还是问一下比较好。我们确定一下这张票是不是可以免费上车，问一下比较好。我想问一下，我们要坐那个9189的车，有这个是还是要买票吗？对啊，还是要买票。它不是那个免没有免。好，没关系，谢谢你。还是要买票嘞，像他这个不是属于高铁的 shuttle bus 嘞，这个还是需要买票。那我们坐 taxi。刚才那个 taxi 佬嘞，他跟我讲，2-3千，
我们两个人两三千。可是我现在我们问回我们之前搭那车的那个老板，一个人450，而且是直接到我们要去的地方。不过比较有机会是可能他会顺路载其他人，总之载满他的车为止就对了。所以现在就等他的回复了，看他有没有安排到其他司机给我们。所以如果呢你们要搭 taxi 哦，你们就要看好价钱了，然后才上车。总之我这边最新的 information， 一个人450，超过这个价钱你们下次问我，我再给你那个司机的号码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的司机刚才打电话跟我们 confirm 了，一人450，就是900块咯，去那一边还要一个小时后才可以来到。现在有一个小时的时间 shopping， 买一点零食上去吃，因为那边我们懒惰下来了嘛，直接买了就上去了，花了90块买零食。现在呢想要买个咖喱来吃吃看，哎，刚好肚子饿了，你懂吗？走太多路很容易消化，很容易累，身体需要能量，需要食物。我们这种高热量的人物是需要高热量的食物。我们买了一个牛肉 cheese 咖喱，240块。等一下我们回到酒店的时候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剩下多少钱啊。准备好了没有？冲冲冲，倒下去。哇，爽啊！牛肉咖喱饭，哇，香是很香哦，因为还有 cheese， 你看，哇，辣辣辣，很烧这样啊，那个烟一直出来。还好好吃，不然呢，不然我就生气。你看，哇，我特地叫他加辣，因为我相信他们的辣是不辣的，不过加了辣是 OK 的。所以马来西亚人如果你要吃咖喱，叫他加辣就对了。哦，是的。再教台湾人一个好吃的马来话，叫是的。说我们到地的人，我们会讲姜啊。老板娘讲这个已经算很好了，因为他在马来西亚吃的时候，他有 order 到一个是 cafe 啊，是 cafe 来的啊。那个 cheese 哦，他讲 cheese 好像没有 cheese 这样，他的饭哦，很像那种锅叶的，像整个饭呢，好像狗吃的饭这样啊。他的形容词是这样啊，是哪一间？哪一间？哪一间 cafe？ 不好意思讲，不懂倒了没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巴都还是啊？巴都的，这个真的像狗，我没有骗你们啊，真的。我们上车了。就是这里。哇，就是这里。哇，好好在哪？这里吗？哇塞，现在来到我们的这个垦丁，云太美，不想下山。真的很特别，这个名字，真的很美。美到很不想下山，这里也交通很不方便，所以也很不想下山。然后可是这里的空气又很清新，所以很不想下山。回到去又要做工了，所以也很不想下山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那个干爹又给我们一个地方睡觉了哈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次住到的地方是怎样，我觉得很特别。门口一进来就这个，哇，是不是很特别？这个门，这个很大错的门，是厕所的门来的，很可以这样关起来。然后这是我们的床。两个双人床搭配后面的墙壁设计，这是真的是墙壁来的，你看住了都觉得自己好有费时间的嘛。然后那个床又很特别，你看那个床哦，它是那种木的，是不是很漂亮，很有设计感？哇塞！再来就是它的柜、它的地、它的厨，最重要是这一些的设计都还蛮特别的。看这样子，打开，柜子，厕所就很特别，它有站的啦，有大便的啦。这边就是主角之一，可以一边加咕叽，一边看风景，或者是你一边加咕叽哦，风景一边看你，也是可以。是很舒服，一下我 feel 到很舒服啊。灯号一，按。哇 ，technology。真的是住了这间房间会很不想下山，这个不可以叫云太美，这个叫房间太美，不想下山啊。你看一往外看就这样哦。哎它会自己开的哦。啊，哦，这可以走出去外面，看看风景也是不错的。现在我要做一点功课先，给我们的干爹要拍一点照片。我们就来算算今天的花费，还有我们剩下多少钱。
而且我们已经跟大家讲结单了了，所以就大家这段时间就会踊跃的给钱了，不给钱就没有的拿货啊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今天应该会有一些钱会进来，然后看看那些钱够不够我们买戏票肥戏啦哈。买不到的话，不在这边住多一天哦。我们在这边有两晚。2000 years later。好嘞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是时候来结账一下。可是，在结账之前，我们要先来看一下我们最后今天还没有加钱、还没有扣钱的时候啊，我们剩多少钱？从左营那边回来的时候，我们剩13,618，然后我们要扣掉一个900块的 taxi 费，刚才我们买一些小小的零食，减掉95块的零食。哎，刚才我们有吃一个咖喱饭，扣掉240块，我们剩下12,333块。所以我们现在啊还不知道等一下会不会有人进钱，所以我们现在先看一下机票。我们打算大概4号这样子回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机票啊，哎 ，OK 的，不会很贵啊，马币400多块 ，total price 是859块，等于台币6022块。七毛七，哎，这样我们还有一半的钱呢 ，OK 咧，哎 ，OK 咧，这样我们先买掉机票先啦、啊，等一下它变贵咧，哎，可以啦，啊，买掉它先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扣掉6223块，我们现在只剩下6310块，如果明天有一个3000、4000进来，我们有10000块的话，这样应该是够我们用啦。如果有10000块，应该够我们回到台北，然后搭车啊那些哩啦啦的东西、啊，应该就够。就算没有，我们这6000多块也是够回去啊，应该够啊。我们一人1500块、3000块就回到台北啊，过就剩下最后的3000块，最后的3000块呢，坐车回去啊，也是 OK 嘞。这样看来，这个挑战莫名其妙的，好像 OK 嘞，可以嘞，我们这次来台湾的这个 trip 做这个代购就 cover 完了嘞，老板娘嘿嘿。不过说不定我们可能明天就打算回了啦，不过是只是想说回到台北记得回去休息一下，如果我们有钱的话啦，就看一下今天有没有人进钱哦，明天早上我们就知道有多少钱。讲的进钱不是指他们进给我们的钱哦，指的是净赚，扣掉那些赚的费用，有多少人进钱？希望这些净赚的钱是可以够 cover 我们明天提早回去，因为还要住多一天嘛。那么如果要住多一天，又至少要多一个马币300-400块咯，啊，就可以住多一天。我们只要多一个300-400块，我们就可以提早回去台北休息了。300-400块啊，像今天欠 pose 了。哎，我相信很多人很喜欢 last minute 啦，最后一分钟才来还钱。像我们明天再来看一下最后剩多少钱，然后我们可不可以提早回去？不能就在这边住多一天也 OK 的。那么我们明天再聊。